零基础，一看就会。今天画第一幅，我们中间沾上纸胶带，各自一半，上方橘黄、柠檬黄、黑色，右边太青蓝、白色和黑颜色。整体拿一支大笔去平刷，不用蘸其他任何的颜色，非常的简单。我们右边也是有星空、夜空的感觉，下方黑颜色的陆地呢，和我们左边衔接好，很简单。勾线笔，由上到下，中间画上一棵树，搭配上几组小的树枝，然后我们点上一些叶子，也是黑颜色，一只小狗和一只可爱的黑色的小猫。你学会了吗？我们明天继续画吧。